嗨，大家好，我是雪飞。那相信对于很多奶爸或者家庭用户来讲啊，选择一台大空间的 SUV 车型往往是购车时的首选。不过选择这么一台中大型 SUV 啊，是否就意味着要放弃驾驶感受，要甘于平庸呢？我觉得也不尽然啊。那今天我们要试驾呢，就是我身旁这台全新的福特探险者。当然严格意义上来讲，它应该是探险者的中期改款车型。那今天啊，就让我们来看看这台大家伙究竟有什么与众不同之处吧。好，那我们还是先来看外观方面的变化。首先最直观的就应该大家都能看出来，就是它换装了一个其实轮廓是更加柔和的这么一个大尺寸的进气格栅。那今天我们拿到的这个普通版车型呢，它内部是这种点阵式的，然后再加横向镀铬饰条的点缀。如果是 S1 代版车型呢，它会是更运动的那种亮黑色的中网。然后大灯呢，也是目前很流行的这种风格啊，就是变得更加扁平和犀利了。内部灯组呢，也是更加精致感的。包括说它上部还搭载了这种贯穿式的 LED 灯带啊，整体显得就会更有科技感一些。另外呢，它整个底部的保险杠造型也有所调整，其实整体视觉上给人的感觉啊，就是变得更加精致了。然后说这台车的尺寸啊，这台车依旧是车长超过5米，轴距超过3米，肯定是一个大家伙了。但是大家从镜头中应该也能看出来啊，其实它属于那种比较精炼啊，比较干练的那种造型的风格，并不会显得臃肿或者笨重啊，这点对于一台中大型 SUV 来讲还是挺难得的。然后另外呢，就是这台车采用了一个纵置后驱的布局方式，好处呢就是它可以有一个非常短的前悬，而且官方公布它的这个最小转弯半径啊只有 5.9 米。那今天我们也实际体验了一下，在一些相对来说比较狭窄的路段去掉头的时候，它确实要比很多差不多尺寸的 SUV 要方便要灵活得多，这点我觉得对于日常用车来讲也是很重要的。另外呢，就是我们这台车普通版车型啊，它是搭载了一个20英寸的轮圈，匹配的是米其林的 Promise SUV 的轮胎。如果是 S7 Line 版本呢，它会有一个更大尺寸的21英寸的轮圈，样式呢也会更加运动一些，匹配的是一个倍耐力的蝎子胎。最后呢，我们来看看车尾啊。那大家应该都还记得啊，在改款之前的探险者呢，它是采用两个很小尺寸的竖向尾灯啊，我个人感觉确实看上去有点小气。那现在呢，它整体是变成了这种更大的灯组，而且是有一个类似于贯穿的这种造型的。那目前它点亮以后的这种效果确实是显得大气的多的。那包括说底部，它现在是采用了一个双边共两出的这种镀铬饰件的排气的装饰啊。那相比起原来那种很直接的两个排气管口呢，我觉得也确实是更有精致感。所以整体上来讲啊，我觉得改款以后的探险者，它整体给人的感觉就是它少了很多那种美系车粗犷的感觉，它的精致感以及时尚感确实是达到了现在主流的水平了。然后我们来简单看一下后备箱的空间啊。那目前我已经把第三排的座椅是打开的状态下，那可以看到其实它整体的进深表现是不错的，而且底下有一个比较深的储物槽，放一些小的物件还是挺方便的。不过啊，可以看到它因为这个比较倾斜的地柱的造型啊，其实它不太适合放一些比较高的东西。当然它的第三排座椅呢也是支持这个全屏放倒的，在放倒以后可以形成一个很平的空间啊。在这个状态下呢，它的整个储物能力在同级别中还是一个很主流的水平。来到车内呢，可以看到啊，其实中期改款的探险者对于中控台的整个设计的变化还是非常多的。最显眼的自然是这个27英寸的超大连屏了。不过这个屏幕的具体表现我们一会儿再说，先来看一些比较基础的部分。那首先呢就是配色，我们今天拿到的是一台棕黑撞色配色的车型啊。那我觉得整体的这种观感还是比较符合这种家用温馨的气质的。另外呢，在用料方面，我觉得毕竟作为福特的旗舰车型啊，本身福特的车型它的用料就很扎实，这一点我觉得不用担心啊。触手可及的位置都是非常大面积这种软性材质，包括皮质的触感呢也是比较细腻的。而且可以看到啊，就是在门板上方，包括座椅上方这个位置，它还采用这种翻毛皮的材质，整体的精致感我觉得也是做得很到位的。当然也包括说它因为整体的这些设计的调整，包括细节的这些装饰的升级呢，整体车内给人的氛围的感觉也确实是符合现在消费者比较关注的这种精致感、时尚感，包括科技感的需求的，这些我觉得做的都没有问题。然后呢，就是这块27英寸的大屏了，它是支持 4K 分辨率的。那在不分屏的情况下，确实
实看起来是非常的痛快的，尤其是看这个地图啊，那整体的这种畅快的感觉真的是绝大部分车型难以比拟的。那包括说那种两个屏幕用然后再用一块黑色的这个玻璃板去串联呢，我觉得跟这个都是没有办法相比的。当然啊，它的整体的这种流畅度包括反应速度也是没有问题的，语音控制也依旧好用，包括各个功能的这种排布逻辑也都是很好找的，这些基础使用的感受方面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当然啊，我觉得最实用的情况下它还是进行这种分屏的操作，在分屏以后呢，它可以在左边显示相应的一些导航的信息，这是对于驾驶者来说最常用的功能。而在副驾驶这个位置呢，因为对于这种大型的 SUV 来讲，副驾驶坐人应该还是一个很经常的事情，那它可以单独去操控像什么爱奇艺这一类的影音娱乐功能。而且啊，这台车是支持副驾驶通过蓝牙耳机单独的去连接车机的，这样的话呢，它的影音的这些观看的内容呢可以单独的播放在它的蓝牙耳机里，而这边播放导航也不影响驾驶者去驾驶车辆，我觉得这个还是很贴心的。那整体来看呢，我觉得这台车的车机表现啊，真的是在合资车型中属于在智能化方面表现非常出众的类型了，甚至它的实际表现我觉得相比起很多自主品牌都是有明显优势的。好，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后排的空间表现。那探险者呢是提供六座和七座两种座椅布局的车型，今天我们拿到的是一个七座版车型。那如果是六座版的话，它会新增一个电动调节后排座椅的功能，这样上下第三排会更加方便。那当然我们还是说回这台七座车型的表现。那它整个第二排座椅呢也是支持这种手动的前后调节的。那现在我把这个座椅调到最后的这么一个位置，那我的身高呢是1.75米左右，前排已经调整好我正常的驾驶坐姿了。那腿部空间呢基本上是一个三拳左右的水平，头部空间呢是基本上四指或者说一拳这么一个水平吧。整体的空间在大五座的情况下肯定是没有问题的，包括说它的整个座椅也是延续了美系车啊这种比较宽大的这种造型，填充呢也是比较厚实和柔软的。而且它的这个整个座椅靠背呢也是支持这种多级的调节的，那放到最躺的一个位置呢，整体乘坐起来的舒适性肯定是得到保证的。那也包括说它也配备了这个后排的独立的空调，那我觉得作为一台这么大的 SUV 车型啊，如果你在五座状态下去用，那这个空间表现确实还是很不错的。那现在呢我把这个第二排的座椅调到差不多腿部空间有一拳三指吧这么一个水平，那因为它的整个前排座椅底下有一个很大的空间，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整体的这种乘坐感受依旧是没有问题的。现在我们来看看第三排的空间表现如何。好，那现在我们准备进入第三排。那首先要说啊，就是这台车整个第二排的这个门槛的高度确实略高一些啊，我觉得对于成年来讲还可以，但是如果是小孩上车的话确实是需要边上人帮一把的。然后呢这个车的第二排座椅是支持这个一键向前这种翻折的，在翻车以后呢，整体进入第三排的这个空间还是比较大的啊，我觉得对于我来讲进去也是挺方便的。好，那我们现在把这个座椅归位。那对于我来讲呢，现在我的腿部空间基本上是一拳啊，差不多一拳左右，头部空间呢是如果我坐得很正的话差不多是一指啊，基本上就是一个扫顶的状态。那整体来讲呢，我觉得这台车的第三排空间如果说对于我这个身高来讲还是勉强可以接受的，但如果说身高比较高的人坐第三排可能确实就有点憋屈了。另外就是这台车的第三排座椅它的靠背是不支持这个角度调节的，而且整体这个座椅确实也是比较低的，所以我觉得这台车的第三排吧就是属于这种应急用的，短途乘坐还可以，但是如果是长途乘坐的话那确实就是比较难受的。好，那现在我们就把这台中期改款的福特探险者开起来了。这台福特探险者其实它在这个级别这个价位的中大型 SUV 中，它整体的这种调教风格和这种常用的家用 SUV 还是有比较明显的区别的，而改款以后它也延续了这种风格。首先在这个动力方面呢，它依旧搭载 2.3T 的涡轮增压发动机，
匹配的是 10AT 的变速箱，最大功率达到276牛米，峰值扭矩425牛米。无论说是它的排量还是说它的参数啊，其实在同级别车型大部分所用的这个 2.0T 发动机中还是有很明显的优势的。而且它的整个调教风格啊，确实也和很多车型那种比较家用甚至说有点慵懒的风格有很明显的区别。其实你在这个启动的一瞬间，踩油门的一瞬间啊，你都能很明显感觉到它的整个低扭表现是非常充沛的，所以在油门轻点的时候，它的起步都是那种很轻快，你甚至可以说它是有很活泼的那种风格啊，很不像一台中大型的 SUV。 那包括说因为它的排量以及动力参数有很明显的优势，它无论是说这种市区的行驶还是说高速的再加速，整体的动力储备也是有一个很明显的优势，属于那种越踩越有的感觉啊。所以我觉得动力这方面是这台车一个很明显的不同点，也是它很明显的一个优势，尤其对于这种对动力有比较高追求的用户来讲，我觉得这台车的优势还是挺明显的。然后呢，就是它的这台 10AT 的变速箱，因为它的整个档位比较多嘛，所以它可以拥有一个更密的齿比，整体来讲在升档过程中持续加速的这种工况下，确实这种绵密的齿比能带来更好的这种平顺性的感受，你基本上感觉不到这种明显的动力波动。不过在我整体试驾下来啊，其实偶尔在这种低速走走停停过程中，确实还是会能感觉到一些这种换挡动作的。另外呢，就是在高速巡航，它这种高档位的巡航过程中啊，如果说你踩油门要它多档位降档加速过程中，确实它的整个换挡延迟是能感觉出来的。所以其实我觉得这台车啊，因为它的动力储备比较不错，在高速你需要超车的时候，其实并不需要一脚大脚油门踩到底啊，你基本上用到差不多1/4到1/3左右的油门开度，就能获得一个非常不错的动力响应，而且这种时候它不需要降太多的档位，整体动力的响应速度其实是更好的，你加速起来超车起来也是更有信心的。然后我们再来说一下底盘方面啊，那这台车呢，其实在整个架构上就和同级别的很多竞品有明显的不同啊。首先呢，它是一个纵置后驱的这种基础布局，然后延伸了这种四驱系统。那同时呢，它可以做到50:50的前后的重量的分配。那再加上它本身用了这种前双丘节的悬挂结构，而且下摆臂都是铝合金材质的，所以其实从这些基础的结构上，你就能看出它还是比较注重于操控以及整个底盘质感的表现的。首先转向方面呢，其实这台车转向手感还是有一些重量感的，相比起一些传统的小一些的家用 SUV 来讲，它确实是更沉的。那实际的这种驾驶感受呢，会更加沉稳一些。包括说它其实在整个中央指中的左右两边部分呢，确实有很小幅度的虚位啊。不过整体转过这个虚位以后，它的车头的响应速度包括指向性也是很在线的，所以整体上这个转向给人的这种扎实沉稳的感觉是没有问题的。然后在悬挂方面啊，我觉得这台车也是维持了一台福特旗舰级 SUV 比较高的这种水准啊。那首先在舒适性方面呢，这台车的滤震啊，无论是对于这种大大小小颠簸，它都是那种很有质感、很 Q 弹、很有韧性的那种感觉啊，对于这种冲击力的吸收是非常到位的。哪怕说你带着一定的速度去压过一个减速带啊，它都能很好的把这种冲击吸收掉啊，并不会有那种被弹起来的感觉。那也包括说在高速上这种一些连续的小的起伏呀，包括路面的接缝，它处理起来都是非常从容的。所以整体在舒适性方面啊，我觉得这台车在同级别车型中也是一个非常优秀的表现。而除了舒适性方面以外呢，我觉得这台车其实它相比起很多那种纯偏向于家用甚至有些慵懒的中大型 SUV 来讲呢，它整体的支撑性表现也是做得挺不错的。虽然说整个悬挂初段啊，因为本身悬挂也比较长嘛，它确实还会有一定的侧倾，但是整体中后段的支撑性做得还是挺不错的，是那种撑得住的感觉。包括说它整个压缩的过程中也不是那种一下塌下去的，它还是可以以一个比较缓和的速度进行压缩的，所以整体驾驶的信心给人还是挺不错的。虽然说以一台这么大体型的 SUV 来讲啊，它肯定说不上有什么犀利的操控，但相比起那些纯家用的中大型 SUV 来讲，我觉得这台车还是有一定的驾驶质感，也是让人愿意长时间驾驶的这么一台车。
然后呢，在隔音方面啊，我觉得这台车整体上也是可以给一个比较不错的评价的。那我们今天也有这种比较长时间的120公里的高速的行驶，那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它对于胎噪、包括环境噪音、风噪抑制都还是不错的。只不过是稍微有这种阵风的时候 ，A 柱这个位置确实会有一阵一阵那种风噪声。那除了说在巡航状态下它整体上都是维持了一个非常安静的车内环境以外呢，我觉得这台车其实最明显的噪音来源是这个发动机啊，就是如果它发动机有一定负载，你在加速过程中，那确实发动机的声音会比较明显的传到车内。另外呢，这台车也是搭载了包含18项功能的这种高阶的驾驶辅助功能啊。那其实像这个自适应巡航，包括车道居中功能，此前我在这个蒙迪欧上就已经体验过了，我就在这里不再去赘述了。整体来讲，就是在这种车比较少的环路或者高速的状态下呢，还是可以让人比较放心的去用的。那再加上这台车除了最入门的车型以外都是配备了4驱系统的，那对于那些喜欢出去玩的用户来讲，我觉得应对一些比较初级的非铺装路面也肯定是没有问题的。好啊，那在前不久呢，这台中期改款的探险者已经正式的上市了，售价区间呢是30.98到37.98万元。就像我开头所说的，其实是有很多这种家庭的用户，一方面呢他需要这么大一台车去满足自己家用空间的刚需，另一方面呢他又不希望自己的车开起来太过于无聊或者平庸，那我觉得这台探险者呢就是很好的兼顾了这两方面需求的。另一方面呢，中期改款以后啊，这台探险者确实是变得更加的精致了，整体的智能化科技水平呢也有明显的升级，我觉得在这个级别的合资中大型 SUV 中啊，它的整体的产品力还是非常有优势的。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先到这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